新浪娱乐的网友们，大家好，我是胡雨桐。你是2009年10月第一次接触打鼓，然后当时是一个什么样的契机？然后接触，然后什么感受？当时还挺巧的，想选择一样将来能做的事情，然后我爸就把我弄到了北京那个郊区的大山里面。高中的时候，就跟家里商量，我说我其实真的，我更想做一些那个考大学这条路以外的事情啊。其实是有一点叛逆，我承认的，对。然后那个时候就家里很支持我，就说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吧，没关系，信任你，对。其实我高中之前学习一直很好，我高中是我们那边的重点，然后上了高中之后，我不知道我哪根弦就没搭上，就没跟上趟。就是想不想再学文科或者学理科了，对。然后家里就还挺支持，也没太拦着我，就反正挺感谢他们的。然后我就玩了一段时间，玩着就感觉我生活不能再玩了，我真要找点什么事情做了。我爸说，你来北京吧，给我弄到了一个房山叫云居寺的一个寺庙边上的一个农家院里。那农家院呢，只有一个老爷爷和老奶奶啊。然后我爸把我的钱呐、手机啊、包什么都拿走了。然后我爸说，你就在这儿想啊，我周一周五有工作，你就想。然后我周六周日休息的时候，我可以带你去北京市区。最开始我爸说，你要实在想不出来吧，你就去学做饭吧。所以现在厨艺是那种。就我爸说，理由特别简单你将来做什么都好，只要你开心就好。但是一个男人，你要是会做饭，不也挺好的吗？对。突然有一天10月25号，我们两个就开车，他开车带我在北京市区转。我突然在一个转弯的角的时候，我说：“哎，爸，我小时候一直想学架子鼓，但是我妈非让我学小提琴。我说我还能学架子鼓，还能走音乐吗？”然后我爸说：“当然能了，你要是真想学的话，你就去看看有没有学校，带你去看吧。”然后我就真的找到了一个，我记得当时就是用手机，类似于搜索附近的学校，很果断，第一个点进去了，看不错，我爸也觉得不错，第二天送我去了，我就在那儿学了好久。我学了1-2年吧，1年多吧，直到上大学。那你本来就想说，比如我上课学校学一段时间，然后出来干嘛？你当乐手吗？没有啊，当时想的特天真特简单，就是我家里就是这种培养方法，就是你做这件事情，你可以认真去做就好，你就做你自己的事情。给你自由度还挺大。对，还挺大的，挺信任我的。你看我25号选择想学架子鼓，25号晚上搜到了一个学校，26号直接去，就在那儿待了1年多。其实是还有一个小插曲，就是那天晚上我和我爸就2个人就在那个北京那个前门那儿转，那儿刚好有一个教堂。然后那天是周末嘛，它里面有那个那叫什么唱诗班吧之类的，它是对外开放的啊。我和我爸就在那边，本来是要去看那个刘老根大舞台，但是我们到早了。然后正好第二天呢，我就要去那个上打鼓的课了啊。我爸说，那就今晚咱看看刘老根大舞台，然后你就当那个最后再放松一下，然后你可能你这将来都得挺辛苦的了啊。然后我说是吧，然后就到早了咋办呢？路过一个教堂，我爸说进去转转吧。然后就进去的时候给我们一人一本那个小册子，上面写的第一首歌《大改变》，然后就开始唱上了。然后那个里面很热情的跟我们说，来一起唱啊。然后我们2个就一人唱了一首《明天将会有大改变》，生活将会从此改变，会有不一样。然后唱完了，我爸说，咱俩唱歌这么难听，还是出去吧，把东西还人去吧。然后我们2个就去了。然后第二天就开始我的打鼓大改变了。我在北京练鼓那段时间，我们是地下室，对。然后那个培训学校条件也很简陋，我住过地下室，住过那种和人合租的当时叫插间，很老旧的房子。但是因为北京那儿是2环嘛，我就住那个一个卧室，然后当时还挺贵的。你想想，09年一个卧室墙都是那种掉渣的，还要1000块钱。然后洗澡是那种水龙头这样撒着，然后在上面在那个洗手间就这么宽，转身都要蹭到那个墙上那种一个特别小的一个洗澡的地方。住了一段时间宿舍，然后我宿舍每天都要经过那个13号线的那个西直门换乘站，
那个换乘应该是所有换乘站里面最长的一个。对，它就是各种要从2号线倒到13号线，就各种绕。我每天都把这个当成锻炼身体，就是我上地铁跑着去地铁站，然后上地铁之后，我就看看我每天我怎么能从这么多人里面，我看看我每天我怎么能最快，我每天都在掐表，最快能倒到另一趟车上。我就总在这种事情上找乐子，反正挺苦的吧也。这1年多都是这么过的。但当时你有觉得自己已经觉得自己很热爱这件事儿了？其实这跟我之前我觉得特别就庆幸的是，我之前我爸妈让我非常自由的玩了一段时间嘛，就是因为玩那段时间，我觉得我把我那些叛逆的东西都放下了。其实我小的时候没有叛逆的时候就是逃，我家楼下有那个小河、小公园、小溪的那种，天亮出去，然后天黑回来，一玩一天，亲近大自然。经常是我家邻居说，你家胡雨桐啊，又不知道上哪个房顶上去了，你快给他找回来吧。那是我特别小的时候。你看我小的时候就从来没有说不让我出去玩，就是他们再担心，我姥姥姥爷再担心，我姥姥就是哎呦说起来好感动，他担心我出去玩有什么危险吗？他就远远看着我，他也不说你必须回来。所以我小的时候就从小都是很信任我，也不算惯着我，就会引导我。初中的时候还好，就按部就班的学，我物理和那个化学特别好，数学也还行，所以中考就考到了那个重点特别叛逆就上来了，不知道为什么，可能真是青春期，就那个阶段吧，我把这个锅甩给青春期了。最后选到架子鼓的时候，我觉得就是所有东西都顺了。就当时你的状态是一个，就我没有那么多就想干什么就叛逆的那种事儿，不想干。学到架子鼓之后吗？没了。我之前那个头发当时不是流行那个非主流吗？特别长的那种其实我留过一段那个时间发型，然后就家里都跟我商量说，你男孩子还是短头发精神一点但是你可以剪，你可以不剪，都是这样，我就不剪。但是我到了那个架子鼓学校，我觉得那个头发，我早上如果每天还要那个洗，然后还要吹，然后太影响我练鼓了。我1周我就全给剪了，我剪成就非常短的。反正我觉得好多事情，我也不知道那个时候是怎么想，就好多事情就可以感觉到好像因为有一个这个东西，所以让我整个人呐什么其实都变了。可以就是归纳成其实是架子鼓驯服了你们。但是我找到的，是我想做的，我也不知道，我被架子鼓选择，对，但是选择之后呢，我也没有让他太失望。那既然你都为了架子鼓去到美国去学习了，那回来以后又要去金融公司上班，这之间的落差是受了什么特别现实的打击吗？去公司上班这件事情一直都是想完成我父母的最开始对我的期待，有点这种感觉。从那个毕业了之后，说实话确实有点迷茫。在纽约的时候，一己之力想在纽约找一份音乐的工作，打鼓的工作，其实好难因为我觉得全世界最厉害的乐手都在纽约了，我有点自不量力的就从加州就过去了，就还以为自己能闯出点什么名堂，其实发现到那边就各种吃闭门羹，然后所以就是有点灰心丧气、灰头土脸的回国了是有种想感恩那种父母的感觉，就是我这么多年我干什么你们都这么支持我那我知道其实你们想让我在一个公司里面你们可能在我什么从小到大都是希望我能这样的做一个白领之类的，对，但是你们从来没说，那我自己提出来的，所以后来就找了一家公司。所以你在金融公司，就你当时找一个公司算是一个收入和前景算是还不错的吗？真的不错的，就是我在那个公司好努力，然后每天要学很多各种各样的知识。你有认真的想过，可能我之后10年20年我就干这个事儿，对，往上晋升。对，看了好多书，然后背了好多知识什么的，就是真的想那个学。对。那还是回归了，就是因为自己心痒，加上当时就那个师兄就是一些话。对，我这些年觉得特别想感谢人，就是我的王老师，还有我的大为师哥，我还有个博文师哥，然后我是3师弟，我还有一个小师弟，就是一个王老师带出了我们4个人，对，然后我们4个人现在除了2师哥、博文师哥之外，我们剩下我们3个人都在北京，然后我们有一个工作室叫花园鼓房，像我们这个明日高校的主题曲的鼓就很巧，就是在我们鼓房
制作的。所以你你决定回来的那一瞬间，你觉得自己是背水一战吗？还是当时其实因为父母虽然支持你啊，但因为既然你都要走那条路了，结果你又要回来。对啊，对啊，你当时我当时不敢跟我父母说，我一直想怎么开口。我说完了，这事儿有点麻烦，会不会就对我的信任度很低了？就是我是不是做的不太好了，不应该这样。但是结果我跟我爸妈说，我说我想辞了，我想回去打鼓。他们就问我确认吗？我说确认呢。他说那你把公司事情处理好再走。因为我当时那个上班的地方在那个清华科技园那边在五道口。然后呢，我师哥这边是在那个东五环，过了东五环，对，6环内，反正就挺远的我又要搬家又要什么的，反正我大卫师哥就跟我说一句话，说没事活，你回来做乐手师哥养你，你没有工作你就住我家，怎么样你没有收入的话，咱就一起试。但是呢，他说你这么长时间没碰鼓了，你现在你要对着自己负责，要对别人负责，你不能现在先出去什么工作什么。你要真的沉浸现在练一段时间，你行吗？你可以吗？我说我可以哥，然后就练了一段时间，就又租了一个地下室，更深了，地下2层的鼓房。就那6个月是最后算起来是6个月吧？没到6个月提前我就出去了。你当时其实心里说实话压抑吗？没想那么多，天天想的是我这儿，你知道吗？我师哥，他那个真的是什么话都跟我直说，我特别感谢他。就是我刚到地下室，我刚练1周，我觉得我练得不错，我给我师哥录了个像。我说师哥，你看我这首歌我打的是不是挺好？他说，胡，你现在可能跟一个大2的学生差不多，你不用给我发了，你就好好练吧，别着急。我当头一棒，我说我练了这么多年鼓，虽然我可能1年多没打了吧，也不至于退步那么多吧。结果现在我再回头看我当时打那什么玩意儿，那是对，确实退步太大了，对的但你当时有想清楚，说我出去以后想组乐队，还是说我可以当乐手？没太想清楚。所以其实你当时从那个闭关那个环境出来之后，就你是怎么走上这个他们当专业乐手，搭上这条线？真的要是感谢我师哥，别人会问你那边有可以我们信任的乐手吗？那你能把他简单的情况给我介绍一下吗？最开始我记得我前2场演出，我师哥特别头疼，他说胡，我到底要不要介绍你过去呢？你可别给我掉链子啊！这很重要很大的演出然后我当时反正也挺敢闯的，我说师哥没事儿。你前2场见的是谁？都是那种大的体育馆的演出。第1场就是红馆，香港的红馆。还有你是打朱孝谦的鼓。因为我看到他们今天发那个视频里面，他们其实连你的名字都是打错。对，那个是本来的那个人。你不会有点受伤吗？就觉得我没有啊，那个时候哇，能有这样的演出，好高兴我没想到我算是正式入行的第1场演出能在红馆打就已经相当开心了。觉得第4场打对啊，那场打太烂了，满脑子想的都是我在哪儿这什么情况？就因为很久没有就这么公开的在台上对这样的。是。那其实后来就等于水到渠成的去给，就是比如看到好妹妹权利觉得你也不错，然后就一直在沿用下来。可能是我性价比比较高，我也不知道。就如果让你一辈子就真的做乐手，你觉得这事儿 OK 吗？其实是 OK 的，我没太 care 说我在舞台上我究竟是呈现的是什么。但是这个东西它最大的一个心理需要平衡的事情就是，我明明可以组一支乐队，那我是要组还是不要组？如果有这样的机会的话，我为什么不组？我们是可以共同去创作一件事情，创作一张专辑去设计我们自己的舞台。如果有这个机会的话，为什么不要去做呢？我其实是这样想的。那所以其实你从开始参加一些比赛的时候，当时也只是说，比如机会来了，就是有这么一个机会，我去报名，我去海外，或者是去参赛比赛，还是说你当时算是说我有野心，就是我就是想出来。海麦那个节目原因也比大家想象的简单的多，就是他把招聘信息发到了学校的那个公告板上，我就看到了，觉得挺有意思的，我就去了。当你比如在录另外一档节目的时候，你当时是秉持什么心态？就是说我要去组一支我属于我自己的那个吗？对，先说没有，很迷惑，就是也没想清楚是什么，反正有这么个机会就去呗。就从这几次里面非常明确出我自己的方向。
就我来这个节目的时候，我已经清楚地认识到，这一定是我最后一次参加这类的。我再做这种事情的话，就超出我的极限了。对，我是也有自己一个限度的。而且我觉得是不是，好像如果我作为一个乐手参加这么多的话，再参加的话，我觉得也不会被人理解了吧。对，我真的是当成最后一次。我跟我身边师哥师弟老师，我说我再去折腾最后一把。对，我就是想组乐队，我最后去试一次。我之前那个乐队的队员，他们那个都跟我说，我其实有一段时间我有点退缩，我要不要来？我还问他们，对他们说，然后尤其像主唱小罗，哥你想啥呢？为啥不去啊？冲啊，必须去，我们都支持你。最后想明白了，我就来这边了。因为我知道你在上个节目期组那个乐队也算是就大家情投意合的，说白了，就其实是个还蛮理想的乐队，但是因为一些情况，可能这个乐队就暂时可能不能在一起工作什么的。你都已经受过这个刺激了，你在一个这个节目，尤其还是这种综艺出来的乐队，你觉得你有可能真的再选出一种自己那么理想的乐队吗？其实我们上一个的阻碍就是真的不算是什么不好的事情，因为大家都有各自更好的事情要做了。作为那个队的队长，我从来没有任何怨言。我说好，兄弟们，那我们就将来有机会，对，再怎样，对。所以到了这边之后，我依然坚信我还能找到一支像样的乐团，但是将来什么样再说。然后我们就先把音乐做出来，边做边看，对，然后也吸取了上次的一些经验吧。我觉得我这次更从容、更包容了，也是不会再说有那么多美好的愿望必须要实现怎样。我是说在音乐里面啊，就比如说我非要做出某种风格，对，我更是希望将来的5人团可以大家开开心心的。小熊是他主动跟你提出来的，你现在如果回想，你觉得小熊是一个你理想的选择吗？就作为乐队伙伴来说，我一直坚信的就是大家都要朝着前面走。我觉得如果平时总是思考这样的问题，那其实他潜台词里面就会是我要不要质疑我的伙伴、我的队友。我是从来不会让自己陷入到这种沉思里面。我想的都是下一场歌应该是什么样的方向。我觉得这样问题会更实际一点。然后其实你们4人团，你现在这些伙伴，因为其实说实话，外面有很多声音会觉得，哎，为什么你们要选这个人，为什么要选这个人？你也知道，但是你会觉得是 OK 的，我们还是要一起干事儿最重要。希望我们在一场一场的公演之后，我们也会从中找到答案。但另外一方面，这也是这样综艺节目嘛，因为其实你现在其实算是人气或讨论度很高的人，你有想到自己排到了这个位置？我是觉得大家来的时候都没办法预料到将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但是我相信最后那个乐团一定是被音乐这件事情本身所选择出来。我不知道你明白什么意思，就是我在我最迷茫的时候，我是被鼓选择出来，可能因为我最后能承受得住鼓给我带来的需要付出努力的所有的东西。那我相信我们最后产生的那支乐团，或者是最后所有能成就的每一个人，都是被他所追求的那样东西选择出来的。就虽然大家现在能讨论的维度有点不针对音乐本身，但是你觉得它最终会走向？一定会在音乐上面找到答案。